25 Girls Day 成员惠利现身韩国仁川机场，飞往美国纽约拍摄时尚杂志画报。这天以肉肩黑色上衣配上牛仔裤展现好身材，露出性感的锁骨成为镁光灯的焦点，戴上墨镜完成了率性的机场时尚。而惠利对着庞大的媒体群也是不停挥手问好，十分亲切可人。